媳妇儿，嗯，气酒局。气酒局。今天是父亲节，必须得气酒局。气酒局。好。我爸。好。爸。哎呦，我们老拽今天真的是，就是父亲节，我们从来没人跟他说过一句祝福，就跟没有一样。你看这美的，刚都要哭了。这我说给他买俩菜，然后回家我再给他简单倒点，跟家喝点。你举太高了，我够不着了。一会儿见。一会儿见啊。到地儿了啊，餐厅点了三个菜，够吃得了。我问你，够不着你。嗯？什么意思？你举得太高了。太高了。嗯，你太近了以后显得脸大呀。没事儿，谁也不是不知道我脸大。你别笑，可以陪他喝两盅，要不然父亲节心情挺郁闷。没人搭理我，根本就。哎，今儿个你好还提示我们一下，我，但是我真的都没往这想。其实我提示你父亲节是咱们的爸爸妈妈，是爸。那咱也不能到处跑。对，也不能到处跑呀，也不敢出去。家门口等能出去的时候跟你也没啥关系，一般父亲节本来就没。走吧。美了啥美吧？是我美是你美。走。哎呦，安排上了哟。哎呦，小啤酒多么给力，嘎子的这个开花豆，来一个肚炒这个什么，烧这个蒜毫，这玩意儿什么玩意儿？这叫肥肠，这香辣脆肚。这不叫小龙虾啊，这叫肥肠。这个酸豆角啊，自己那什么的腌的，然后这饭店挺棒的，做的不错。农村的黄瓜，就儿子吃上米饭，我们就吃点菜得了，庆祝一下父亲节，是不是？好赖俩孩子父亲当爹了也。大家好，我是拽哥，我是吕大公主。今天借这个父亲节呀、啊，祝我的父亲，还有我的媳妇的父亲，还有全天下的父亲，对，父亲节快乐，节日快乐。对，这个其实真的是，我就觉得你们有没有那种感觉？所有的节日里，父亲节一般的容易被忽略，最不会重视。我也回不去啊，现在一那什么比较严重，来回不去啊。是我的头发。来干杯，孩子们。祝我老公还有两个孩子的爸爸节日快乐。节日快乐。一年到头也挺不容易的。祝我爸身体健康。谢谢。祝您每天万事如意。好，谢谢。父亲节快乐。好，爱你。干杯。敬全天下的父亲啊，干杯。哇，太爽了。好了，大家过节吧，心里有啊，装着什么时候回去什么时候回去啊。拜拜。心里有爱，每天都是拜拜。